这是一台1982年的湘江750跨斗摩托车，是从大单位推出来的。然后我用了500块的运费，从辽宁省铁岭市西丰县的马兴国手里买回来的。一共买了2台，另一台是长江750，也是跨斗摩托车。我计划给这2台车，一台按照原厂修复回去，另一台按照我喜欢的样子给它弄出来。这个还不如另一边，竟然还不足1个压力。对于这种老式的汽油发动机来说，如果没有缸压，基本就可以断定是发动机内部的问题。再加上整车的成色很狼狈，我觉得大修它的发动机不亏。既然这样，你带着我，咱俩一起大修这台特别经典的发动机。这是它的化油器，算得上是精密的零件，但是以现在的眼光来看，它做的还是比较粗糙的。但不要忘了，它差不多也是有30-40岁了。这个发动机的重量比后面的 CB400沉多了，但是拆它下来比拆它容易的多了。这是一台标牌写着南方动力机械生产的14千瓦24匹的长江750发动机，它有比较独特的2套挂档机构，这个是脚档，另一边的是手档，这个是它的启动杆，酷酷踹火用的。这个浪档就是它的离合器推杆，这车是轴传动的，减少了动力损耗，也大大减少了易损件。但这车可能跟做工有关系，处处都是漏油，而且整个发动机都是属于被油泥糊死的状态。请你戴好手套，咱俩要开工了。我觉得这里面应该是有一个专用的工具才能给它拿出来，所以咱俩现在去做一个。还得是你啊，一般人真想不出来这招，而且这个发电机里含铜量真的是特别高，可想而知那个年代的用料真的是扎实。你知道发动机里面放出来的水意味着咱俩中了特等奖了吗？这个圈帮我想了，装发动机的时候装在这儿。
帮我看着点，这个图一共有5个，千万别给我整丢了。这种老式的汽油发动机制造出来的整体感觉很笨，竟然用了19颗螺丝来固定缸头盖。看来，我觉得我有必要召唤我的分身出来，帮忙拆掉这些螺丝。我这边的情况不咋好，缸筒里面全是水，而且气门也是关闭不严。看我分身这边，他这边应该是更白费，缸筒好像还有拉伤，而且气门也关不上。看来我还需要动用我的超能力隔空取物，再次加快整个开解的速度。这几个螺丝是细压的，这单门放起来不能混了。现在这俩缸筒都拆了下来，我这边算是彻底白费了。分身这边也没好到哪里去，这边的活塞环还断了一轱辘，不知道会不会连累到整个活塞。这就是他的活塞，竟然有 1 2 3 4 4道环，但依旧阻挡不了他烧机油。而且这么大的活塞，注定不会有高转速，但是扭矩也会相应大一些。这个就是它的变速箱，竟然和发动机是分开的，各轮各，而不是像大部分摩托车发动机都是整合在一起，像这台 CB400一样。如你所见，油底壳里面除了像谁拉了一样，没有任何的零件。现在可以来继续拆一下它的变速箱了。我觉得这一摞齿轮就是整台车最复杂的零件，你现在一定得记好它是怎么装的，不然后续咱俩装车的时候一定会傻嘚儿。至此，这台标牌写的南方动力机械生产的14千瓦24匹的长江750发动机已经全部的分解干净，凸轮轴还有这个2档齿轮都有严重的生锈，缸筒活塞也都完蛋了。好在这个曲轴是完好无损的，但发动机的外壳的油污清洗起来一定是个大工程。明天我得找我的分身来清理了，我得腾出时间去寻找整个发动机所需要的配件。外面已经伸手不见五指，我也得下个班了，等着我。